看嘛是在点上新，进一步要来关心2020年总统大选已经开始倒打时间。今年的选举那是传统国民党、民进党伫咧车拼，另外还有新创的台湾民众党，共款嘛要来拼输赢。特别是台北市第1选区，也有第5选区，民进党立法委员的参选人会当讲是战甲热扑扑。即马民进党就烦恼讲，上严重的情形就是3色输2色。针对这件代志，台北市市长郭文德下午有上新的回应。哎呦，我跟你讲哦，其实每次开一下就开一下，是讲真的，我每次都跟我们那些幕僚讲哦，民进党治国不怎么样，选举还是一流。你看2016，你这样，其实在选前1个礼拜的时候，时代力量那时候我看那个调查是16%，就一选下来剩下6%。我当然时代力量当时有个战略错误了，他们只提6席了，所以让民进党有办法操作说啊，这些倒时代力量浪费掉，所以他一下子从硬是降了10%，所以我倒觉得这样的哦。当然选举有各种，其实选举也是专业。坦白讲，那个我虽然我很不喜欢那种专业，我发现正事不干，每天在想选举。不过我们还是要承认选举是一种专业。不过我态度是这样的。尽力了，让的该做的事情做，这样就好了。像民进党现在一直攻击，民进党是支持人权的政党，但林同家案苏揆却提出死刑，这样不是有点自谋矛盾？嘛，这请林辉环自己去交所的2个去瞧好再来这个。但现在民进党的立委李俊毅就批评说，他认为民众党没有提出什么政策，也没有什么理念，是什么？没有，我跟你讲哦，其实慢慢还是要推出来。我跟你讲啊。当然有时候有政策的，其实我跟你讲，其实我常说哈，这国家需要是导正，你知道，就是说看正常的都。坦白讲哦，我每次讲说我们台湾人会比新加坡人笨吗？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台湾人比新加坡人不努力，我才不相信呢。可是很明显嘛，过去20年你知道，我们还是要承认说，我们有很多不进步的原因是内耗，还有那个就是什么。虽然在2014年我讲过很多遍，你知道，就是说台湾这个社会哈。是非对错，其实大家也晓得，可是常常就是对的事情没有人做，错的事情一直在做，所以有时候还是需要从国会呢，还是要有一点导正的力量。是啊，现在民进党一直攻击你啊，是担心选票说和民众党重叠。啊，我讲民进党，我倒觉得这样的，有时候认真做事呢，选民自然会支持你。啊，你不认真做事，你大家在攻击别人。大概是这样的，考第1名的条件是第2名考得比你差，可是你不能老是，你不是让第2名考不好的方法就是，比方说把他的橡皮擦偷走了，把他的铅笔拿走了，把他专想去偷，有啊，实在是。民进党有可能打出告急牌，因为担心这部分去被民众党抢，你觉得有用吗？哎呦，什么牌都会用的，不过是这样的哦。其实2016年，其实我也查过2016年，你看时代力量硬是在1个礼拜间。被压下10%，所以我每次讲说，民进党其实选举还是蛮厉害的，有时候还是蛮钦佩的。不分区名单现在就是你开始海选了嘛？但是你之前讲过要选7男7女，那如果说选出来的这个人是从第15名排的话，是不是？不会啦，我跟你讲哦，其实我们这边有自己找了一些人嘛啊，到时候2个榜位合在一起，我们会再综合考量。其实我昨天听一些那些人呢，蛮有趣的。所以老实讲，我常常觉得说，开放政府全民参与、公开透明，你知道，它还是可以实践的。因为我们还是要让这个政府，你知道，让各种多元的力量可以进来。所以有时候人家会觉得说啊，你这种就给了。但是我个人呐，当台北市长5年的经验，你知道，像我们很多幕僚都是海选来的，其实还是可以让我们有活水一直流进来的。它比较能够去怎么讲，我觉得好处还是很多的，所以昨天那个我自己当那个评审委员，你知道，我在听那些来应征不分区的，听一听还蛮有趣的。那所以顺序可以调整，不是无效的海选是吗？不会啊，那个都可以调的，那个我们会合在一起再讨论一遍。市长韩国瑜说，就是还好有3位当过部长的副市长，让高雄市民有优质的服务。那按照这个逻辑，如果他当总统，你觉得他需要几位副总统？你哪一台的？东森哦，东森平常还蛮中立的，是吧？我们今天那个中立啊，我们不中立吗？那你觉得呢？如果韩国瑜这样说，哎呦，我跟你讲，我其实
没有啦，我还讲啊，我讲已经到这个地步了哦，讲什么都没有用了，算了，就咬紧牙关去选吧。那你怎么那咬紧牙关就叫韩国瑜咬紧牙关去选？啊，不然怎么办？那都已经行到这地步了，现在也袂改也袂迄咯。市长是不是像你说的一样，他没有 content， 所以昨天在聊那个65岁的退休时机的时候，韩国瑜竟然就说他年轻的时候最喜欢，他说这个喝酒、唱歌、跟朋友打屁最高兴。谈退休年龄，他讲这个，你觉得是吗？真的没有？没有啦，我跟你讲，不过老讲哦，那个退休年龄那个是我们真的很严肃的面对。我常说哦。我是一个很爱好数字的人，你知道，我们目前台湾哦，65岁以上有在就业的只有6.5%，可是南韩跟日本杀炸了，还有杀炸了，所以表示说，其实我们现在那个人口越来越老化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我们说65岁就要退休，我看哦，算了，这个概念要取消，因为不然我们台湾劳动力会不够，所以哦，你去日本看一看哦，餐厅里面很多端盘子的，或是收费站，你知道，在收的，我看都是年纪比较偏高，所以老实讲哦，随着整个人口结构的改变，你知道，我们台湾还是有新的思维的。所以我们目前65岁以上的就业人口哈，只占6.5%，就65岁以上还有在工作只有6.5%。可是如果相较于日本、南韩、新加坡呢，有高到30%，你知道，恐怕我们真的很多种社会的 pattern 模式还是要改变的。那你是啊，韩国瑜现在是一天一政见哦。那你听到这些政见，有没有让你倒抽一口气？还是你怎么？不要了，有时候不要讲，反正民调会比较高，真的。他昨天我看翟本桥现在好像挂实力的不分区了。我不晓得，不过还是这样的，每个政党都会尽他的力量去争取最大选票。那翟神本来就是还蛮有社会号召力的，所以他也是适当的人选了，也没问题啊。市长那个郭家军苗栗部分会几位市府官员入列嘛？不分区的部分。第一点哦，还是要有时候还是要尊重每个人的意愿的，知道？我每次说，现在我就很喜欢学姐去选的，可是他也不想去选，那也没办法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时候我们还要到时候还是要肯谈，你知道吼？到底是有意愿没有？现在我跟你讲，有人觉得说，我在这里做得好好的，何必到那个战场杀戮战场去？有的也不喜欢的。现在郭家军不选了，是有默契了吗？还是说你有被劝退吗？不会啦，我跟你讲哦，这常常是这样的哦。其实这样的哦，在蓝绿都已经提候选人的状态下哦，其实所谓的第三势力要提人，常常你知道我们会遇到，比方说我们会遇到来自绿营的，不要说压力了、关说了，我猜郭董也一样，最大的关说力量不是来自柯文哲，是蓝营对他们的这怎么讲？请托了什么？所以说，都是这样的。人活在世界上，不是只有单独存在嘛。我们有太多社会的连结嘛，所以有时候所以我跟你讲，他们不选绝对跟我无关的。所以你的意思说，卓荣泰的确有找你施压这件事情？施压不会的，他不会直接施压的，总是会有拜托的或什么的。不过是这样的哦，也不会他自己来。我是民进党说你打民进党是为了制造话题，你怎么回应他们这个说法？我打民进党是为了制造话题，他们打我是为了什么？为了。